要快画完了，我现在就要啦！你要就都给你啦！阿妈，桂蕊，知影无？家己倒位错啊？明明就明明就无想到，搁过日生命面前忏悔。啊！你爸爸妈妈到底啥物时阵倒来？生命怎奈要保庇好人？你爱听话，阿爸阿母才会较早回来。哎，今仔日有要比赛食饭无？乖，今仔日要等好好的爸爸妈妈做伙娱乐。阿妈阿妈，爸爸妈妈啥物时阵回来？一定是爸爸妈妈。喂，好好啊，以后爱做乖囡仔，安尼阿爸阿母在天之灵才会安心。做乖囡仔有啥物路用？好好，我明明叫你乖，爸爸妈妈也不是公生啊，阿妈都甲我骗。这母亲根本就无好报，什么嘛拢骗人的。好啊，等。阿妈，不要难过。你怎么那么懂啊？啊，妹妹，哪样那啦？小苗，对不起，我知影唔对啊，以后。我会乖乖听话，敢会使请小苗保佑我的妹妹子子？啊！哥哥不会累吗？没关系，我来就好。阿妈，我来就好，我来就好。交给你喽，我来就好。今天是除夕夜，现在时间是6:20。今年的除夕夜真的非常非常的寒冷哦，听众们一定等不及想要回家围炉了吧？哎，但目前道路回堵的状况还是相当的严重，还请各位听众啊要耐心的等候。那这边祝福大家有个温馨的除夕夜。新鲜积德功德圆满。参详了后，认为处理符合实验之标准，本下严格明准。文龙公义。对，嘉喜。嘿，德威，嘉喜德威。敲门。哎呦，神灵，你有什么需要，我拢配合你。神灵是。在世做了真侪好事，功德圆满的人，死后就会当得到神灵的名号，也会当马上投胎转世哦。在世投胎？嘿啊，对我来，神灵，你还有啥物问题，尽量问无紧。安尼，这是倒位啊？这是阴间啊！神灵，你已经过了四年啊，咱拢是鬼啊！神灵，我阁有亲人爱照顾。可有真侪代志还袂完成，我袂参阿妈阁有子嗣为乐啊！神，你先冷静一下。冷静，你干嘛那么冷静？稍等一下，如果是想要回去勇敢，我有办法的。回去勇敢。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对我来。刚好这，樱桃派对，那是啥？跟你同款的樱桃啊。
只要伊互我补满，功德圆满，就会当投胎啊。啊，若是无伊看咧，就敢若伫遮乱流连咯。神人，你袂甲因同款凄惨的啦，即个人拢足尊重神人的。啊，到。你想要什么？请问，你敢有回去勇敢的方法？唉，真多人拢问过啊，到即马无人成功。我只能予你暂时回去勇敢。安尼，一个暗顿的时间敢有法度？我能做法，予你透过勇敢的人，暂时借体开口，用凡人的勇气回去勇敢。只不过需要一点点的代价。什么代价？我拢愿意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在两双面说话，为两双面说话，积极如何呢？楚林作为你与家属的联系，只有伊会当作为照替的对象。你敢愿意牺牲伊的寿命，搁有勇气？平子，等呢，还有其他画面。阿嬤，好，看起来你已经决定好啊。我们两兄弟说过了，我们两兄弟说完了，我们两兄弟就不回应，说。抱歉，又麻烦你跑一趟了。哎，你这个病。如果当年从楼梯上摔下来，有好好休息的话，就不会那么严重了。这个是病发的后遗症，很难根治了。好了，我再多开一点药给你。好。哎，你先好好休息吧。我不爱照体啊，在勇敢看情人。安尼就好。唉，其实也有一个方法可以和你甲厝内人联络。啊？但是。是真的吗？你作为大家的功德已经剩无偌济啊。什么？搁安尼落，就再无机会投胎做人啊！你已经做了一世人的神人。只有一次机会，你敢要放弃？是好好笑，阿嬤煮了足多呢，啊你什么时阵？我今年嘛要加班，无法度回去吃，啊我真紧就会回去。你个阿慈，爱照顾好家己的，我爱你哦，阿嬤。好啦，啊你加班莫伤忝，身体嘛爱顾呢。你永远是我的乖孙。阿爸，阿慈，身体敢有较好啊？林哥哥今年嘛爱加班啦。啊，就无彩呢。但是伊讲吼，真紧就会回来啊啦。阿妈，你看，也是查某囝较大心吼。你吼。就是爱甲你阿哥比较啦。嘿啊，阿嬷，奶奶讲过会记得，细汉的时阵我拢会甲哥哥比赛，看谁赢得较紧。
恁哦，就是爱予阿妈操烦呐。安尼才会看到这个。今仔日做甲足青草呢。嘿呀，卖多济，紧食啊！哥哥无来，真正就无彩呢。安尼就无人甲你抢啊啦。哎呀。